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白。今天我们要吃的是迪安娜家的欧包。但是在视频开始之前，我要先向大家推荐两个好东西，就是这两个，芋泥椰汁代餐奶昔和牛油果椰汁代餐奶昔。这个牛油果代餐奶昔有很清新的牛油果味道，纯正食材，30公斤牛油果提取1公斤粉粉。它很健康，没有香精味儿，里面还有酸酸甜甜的香蕉粒，而且是有一定粘稠度的，搭配麦片更加有饱腹感，而且更好吃。这个芋泥代餐奶昔里面有好多软糯的芋头块，喝起来会有芋头沙沙的口感，里边还含有双优蛋白，高吸收，而且用牛奶冲就会比较甜，有芋泥奶茶的味道。而且里面有黄桃果粒和芋泥的味道很搭，低卡奶茶你值得拥有。这两款代餐奶昔都是用的健康代糖，而且低卡饱腹，一餐大概110多大卡左右，相当于一根香蕉的热量，比正餐减少了大概3/4。减肥时期偶尔代替晚餐是不错的选择，不减肥也可以当做下午加餐。这个是南瓜软欧包，它这个真的馅儿特别足，它就到这块都有馅儿，然后它里面的那个紫米是特别软糯的，然后有淡淡的甜味儿，但是它软糯，它又就是又有嚼劲的那种感觉。然后它里面的南瓜泥也是，就是很细腻，然后有一点奶香味儿，也是淡淡的甜味儿，和奶酪搭配在一起就刚刚好，然后能吃到那个奶酪的香味儿很浓，然后外面的面包体是软软的。这个紫米完全的不加生，它家的奶酪是有一点点微酸的，但是就是味道很浓郁。吃到最后一口都有馅儿。下一个吃这个，这个是雷神巧克力，不过我装的时候跟刚才的那个南瓜装一起，它就有一点粘上。这个雷神巧克力的面包体就是稍微要扎实一点的，然后巧克力就面包体是有巧克力微苦的味道，它里面的巧克力豆还挺多的，就加热之后就会爆浆，巧克力味道比较浓郁。然后它的奶酪是真的巨多，超级厚，
然后也是有一点点微酸的，但是中和了巧克力的那个腻，反正就是刚刚好，一点也不会甜腻。他家的奶酪真的好好吃，就是奶香味很浓郁，但是又完全不会腻的那种。我觉得他家的雷神巧克力比枣树的好吃。看这馅儿，接下来吃这个，这个是奇亚籽牛肉的，这个搭配真的，我刚开始还觉得它很黑暗，但是真的完全不会。它下面的这儿有一层奶酪，这个奇亚籽牛肉它是甜，就是甜口带一点点咸，然后它里面加的这个牛肉就很像五香牛肉干的味道，但是没有那么咸，然后也不会塞牙，它是软软糯糯的，然后搭配上奶酪就会觉得很奇妙的味道，一点也不会黑暗。然后它外面的面包是比较扎实有嚼劲的，然后搭配起这个脆脆的奇亚籽，就特别的，就是挺好吃的。我觉得这个是这5款里面让我比较惊喜的，就其他的都是好吃优秀，然后这个就比较惊艳。接下来吃这个，这个是全麦芋泥软欧包，这个买来我还没吃过。它里面也是就芋泥和奶酪就特别多。这个是麻薯，这个好吃的，它里面的芋泥就是很厚实，然后比较软糯的，然后搭配起麻薯就是 QQ 弹弹的，然后很有奶香味儿。不过奶酪我还没有吃到。搭配上奶酪就更好吃了，就是稍微有一点酸酸的，然后又有奶香味儿，搭配起芋泥，这个好吃的，而且它外面的面包体是软软的，就很湿润。它的芋头是有一种沙沙的口感，然后这一款也是我觉得比较清淡，但是又刚刚好，就不会太甜，也不会没有甜味儿。他家的麻薯做的好嫩啊，就是感觉滑溜溜的，就在舌头上滑滑梯的那种感觉。这个真的好好吃。而且这个吃起来有2种口感，就是单加芋泥面包和麻薯，就是那种奶香奶香的，然后再吃到芋泥和奶酪搭配的时候，就感觉就是稍微有一点酸，但是又很醇厚的奶香味儿，
就感觉又换了一种吃法。最后是这个是叫啥来着忘了，后期打上。这一款我切完就忍不住吃了一块，这个我觉得真的是5款里面我竟然最喜欢的是这个，它就是外面的面包体是稍微比较扎实的，但是它不会干，就是会越嚼越香，然后它里面的果干超级多，它里面有好多的核桃仁，然后还有葡萄干和蔓越莓干吧，就每一口都感觉到能吃到很多的那个果干，就是酸酸甜甜的，然后还软软的。这一款真的是，就是它看上去朴实无华，但是真的很香，就是越嚼越上头，越吃越上头的那种感觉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它里面的葡萄干不是那种特别齁甜的，软软的，我觉得是甜度刚刚好的那种。然后它里面的核桃仁是都剥掉了外面的那一层皮，就不会有苦涩的感觉，就是嫩嫩的，然后脆脆的。它的果干分布的特别均匀。今天口红消失了，最后就来唠一唠。这次他家我买的是5个福袋，然后是98，5个包邮，我觉得还是不错的。因为他家这个欧包虽然个头比枣树或者原麦山丘要小一点，就大概一个是这么大，但它的馅料真的很多，就是都是分布的特别均匀，而且吃到最后都有了，就吃起来特别有幸福感。所以我觉得有活动的时候还是很值得入的，而且他家的快递也挺快的，好像发了1天就到了，还是不错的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啦，然后大家不要忘了去评论区多多的互动，然后抽奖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